新冠肺炎延烧将近两年，各国也积极展开疫苗研发竞赛，台湾当然也不例外。除了现在已经开打的国产高端之外，联雅也要来力拼再审 EUA。无菌充填，上塞封盖，每个步骤干净利落，带您直击联雅生技湖口厂疫苗产线。从这么小的洞管，到刚刚等一下可能可以去看到放大整个过程，都是一个非常精密的技术。药品开发实验室层层把关，挑选到适合的细胞株，再到 GMP 工厂量产。蛋白质原液填充后，就是我们熟知的瓶装疫苗。以目前联雅的产能来说，一批1000万剂，一年可以生产40批，也就是4亿剂的量。2022年年中采购设备到位，可以达到年产5亿剂的量能。虽然首次 EUA 被打回票，但对于过关量产还是信心满满。我们现在一边去整理资料，那因为资料数据蛮庞大的。那另外一方面呢，我们也积极在跟食药署在沟通之中。那我们近期也希望提出一个重新 EUA 的审查。联雅积极争取，希望面对越来越强悍的变异株，国内 EUA 审查制度能够滚动调整，让他们的疫苗力拼谷底反弹。欢迎李文玉、黄佩涵新竹报道。日韩焦点全面掌握，东亚局势全球关注。新时代的区域竞合，台湾 in or out。 每周四晚间8:58，环宇看东亚，带您探索东亚政经脉动。